广大兴事件的时候，我们要求什么？我们非常群情激愤的要求，要调查真相、赔偿、究责，还要最后签渔业协定，对不对？是。那今天连调查真相的这第一步，连我们内部都知道，它有时间差，它有录影带没有公布，我就负责任说没有公布，不是没有啊，录影带没有公布。那另外呢，所有的细节到目前为止是不完整的，在你没有完整的真相的时候，就叫做没有真相。两岸如果今天还希望我们脱离这个西方把我们推进的兵凶战危，希望金门、马祖这2个地方能够像过去一样，在一个相对平和的地方、平和的态势之下继续维持现状的话，那台湾一定要展现一个完全不一样的态度。到今天为止0分。